因为 Pogan 的关系是一个企业总部，所以我觉得它还是要有某种稳定的特质。基本上我是希望它可以找到一种它纯粹的形式空间跟 Pogan 之间的一种组合的性格跟材质跟构造。其实楼梯不是水平，楼梯是垂直，才会需要楼梯嘛。所以水平这件事情，它其实就会被放掉。那我自己对于垂直向度跟坐标系统的整合的这个事情是有兴趣的。那因为有垂直向度，其实就会出现坐标系统。可能花比较多的时间是前面在找出这个形状。所以我就那个时候开始就会开始倾向是一种几何的状态去处理这些事情。所以当几何有几何里面有趣的部分，那几何里面一个是垂直向度跟坐标系统的问题，另外一个是楼梯还是让我会着迷在于它的那种可以有一种迷宫的状态。坐标可以重组原来的那种很理性的安定的关系，可以带出一种新的空间的秩序。我觉得它有这个好处。那我可能没有办法去做真的迷宫，但是我利用那种视觉上面那种错觉，我觉得它也许可以带出来这种效果。其实我觉得它就是装置了。当你拉开来超过一层之后，它就开始出现，它不是物质性的功能性的。它跳脱那种物质功能，变成是一个精神性的，就拉出来了。